今天上午的最新一个好消息啊，就是谷爱凌又拿下了一枚金牌，令人振奋啊！今天上午呢，中国队选手谷爱凌在自由式滑雪女子 U 型场地技巧决赛上向金牌发起冲击，张可欣、李芳慧也出战了这个项目的决赛。决赛的比赛呢是分三轮，取三轮当中一次最好的成绩来决定最终的排名。谷爱凌第二跳拿到了95.25分，继续刷新了个人最佳得分，排在第一。而她呢也把这个好成绩锁定到了最后，获得了本届冬奥会上她个人的第二枚金牌。这样，我们一块来看看她今天比赛的精彩瞬间。看这空中这姿态真的是太漂亮了，是，我想这实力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呢？就像早上起床溜溜达达就把这个金牌拿回来了一样，是，感觉轻轻松松金牌到手哈。到现在为止呢，谷爱凌一共是获得了3枚奖牌、两金一银，创造了她的个人之最，也是冬奥会之最。而李芳慧呢，第二跳拿到了86.50分，刷新了个人最佳得分，排在第五。张可欣第二跳摔倒失误，拿到了25.75分，个人最佳得分的人物为78.75分，排在第七。这个项目呢，我们也获得冬奥会上前所未有的突破，因为我们之前的成绩最好是第9名，真的厉害啊！拿实力说话。